我给立起来了，看路英俊如何出来，立着也有立着的玩法，哎，像滚圈了。待会儿英俊再露出一点，有点像那个蜗牛了，多好玩！灿灿，快看胡舅舅。胡舅舅马上就要蜕壳了，哎呦，也挺好奇。刚才他进去的时候，圈圈也没立起来呀，怎么这会儿就立起来了？胖虎依旧没有搭理啊。看看，哎呀，哎呀，胡永俊，你太……你真会趴着，又神经质了哈，又问干啥呢？你先进去吧，进去我再给你立起来。满屋都是帅哥，这是老一级的帅哥。举板，你进去啊，举板。哎，好嘞！你还挺会呢，我给你再转一圈儿。出来啦，不当蜗牛了。大帅，你进去不？你进去底盘沉，快进去吧。你瞅，你气喘吁吁的，还老和人家体质那么健壮的打。大帅，哎呦，大帅就会一个腿，你就会一个腿动弹呢？那腿你这是你说得拄着地球是吧？哎呦！你是看胡彦军那个小嘴扬的，是不是很性感？你说你俩呼吸都那么重，喘着粗气，对方能听不到吗？离近了，人家就有防备了，又偷袭去了，你瞅。这是打打杀杀的友谊，谁也不许急眼啊！虽然你俩体质、体格都差不少，小宝儿不小，这剧本是有点屁了，就躲起来了。躲这里了，堵住咒啊！哎呦，你瞅，
君宝把我手机都给挠掉了。